不结婚会死啊！我不结婚那个，我也活得很快乐。女人就得那个把自己活好。永别周海媚，秦时回顾三巧合，吕良伟、黎明、永濑正明榜上有名。多少人曾爱慕你年轻时的容颜，可知谁愿承受岁月无情的变迁？多少人曾在你生命中来了又还，可知一生有你，我都陪在你身边。最美周芷若、周海媚才过完57岁生日第五天，12月11号骤然病逝。生前最后一篇社群短影片剪辑了她经典角色剧照，并问粉丝：“你是从哪部戏认识我的？”有名无分的前夫吕良伟巧合的在同一天抛出惊喜对照，并配同一首歌《一生有你》，歌词唱到：“多少人曾爱慕你年轻时的容颜。”中国疯传她生前最后一次公开露面，竟然唱自己主演港剧《义不容辞》的主题曲《一生何求》，唱完就撒手，各种巧合令人不生唏嘘啊。细数周海媚吻别过的显赫人物也是充满巧合。少不更事时，初恋吕良伟带她去美国求婚成功，登记但未注册，隔了一年没执行就失效，周海媚等于没嫁过。又和黎明合作假戏真做，拍拖了一阵子，他俩太登对，还传吕良伟因此吃味动手打黎明。周海媚的忌日还这么刚好是黎明的生日呢。1997年，他赴日和永濑正敏拍手机广告，两人饰演陌路鸳鸯，有不少激情戏。巧合的是，之后男方就离婚了，日媒直指是周海媚的关系。不结婚会死啊！我不结婚那个，我也活得很快活。女人就得那个把自己活好。三立娱乐新闻，请安喜报道。